抱歉哦，刚电脑有些问题。我们今天要跟各位分享的是在专利检索的一个议题。我们分两个部分，这个礼拜跟下礼拜，因为会有一些包括网站、检索工具。 检索的技巧，检索过程当中要注意的事项，以及我们最重要的就是做一个分类的介绍。因为事实上，在专利检索上来讲，这个议题任何人都会检索，只要给你一个网站一个工具，不管是国内外的，你只要会 Google 会雅虎的一些检索的一些经验，你在不同的单位下定不同的一个检索的 term， 就会反馈给你一些你要的一些资料。 但是我们为什么要讲专利检索这件事情？事实上，因为它很简单，也相对复杂。所谓的简单，就是说，这不需要人家教，你大概就会。复杂就是说，怎么样去检索到你要的资料，怎么样去避免降低检索的误判，怎么样去强化检索的检权、检准率，怎么样降低检索的遗漏，等等，这些东西就变成是我们在未来。 面临到检索工作过程当中必须要正视的问题，因为前几次的课程大家已经非常清楚，现在专利量是一直在扩大，在见证扩大的同时，事实上就造成我们未来在检索议题当中的困难。所以我们今天第一个部分在针对专利检索分析以及技巧上来讲，我们大概跟各位分享这几个部分。第一个，专利检索的目的。 专利检索目的，我们在第一堂课已经有跟各位highlight这样的议题，我今天跟各位讲的更具体。什么叫做心理性检索？什么叫做进步性检索？检索这件事情其实还是可以从更具体的一个定义来划分你检索的动机。第二个部分呢，介绍几个检索的工具。有一些是要付费，有些是不用钱的，有些是有试用版的，都可以尝试得到网络去下载。 然后甚至也有一些所谓现在比较普遍的，比如说 Google、百度等等这种所谓的免费的类似检索的一些网站。第三个部分呢，就进到我们的核心，就是说专利检索的分类。为什么一刚开始讲说专利检索是很简单的事情？因为大家都会，但是你会发觉就是说，我们给一个标的物让各位去检索，每个人检索的结果都不一样。 因为第一个，你对主题的判断；第二个，你对检索的一个资料库的掌握；再来就是说，你有没有很精准的去找到这种特征。所以特征这样子的一个检索，其实回归到专利的一个说明书里面所定义的检索的一个很重要的栏位，叫做分类的栏位。那分类事实上是在专利审查过程当中公开以及公告阶段，必须要对外呈现证件。 专利说明书所涉及到的分类的属性，以及可能审查委员在针对这个案子做前端检索，他采取的检索策略所涉及到的不同的专利的分类的分布。所以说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之下，就会造成我们在检索怎么样去运用分类的这样子的一个栏位。那首先你就必须要去了解到什么叫做分类。 有了了解了分类的一个全貌之后，我们才有办法在而后在检索的过程当中辅助这样子的一个栏位来透过关键字查找当中的一种辅助，进而达到一个所谓的专利检索的一个目的。那第四个部分就是跟各位介绍一下专利检索资料库的一些应用那第五个部分，如果有时间的话，我们再做专利资料库检索的一个实例说明。 那当然，如果说以各位语言的屏障以及我们熟人这样子一个界面，当然台湾的专利公告的资料库事实上是比较熟悉的，我们再尝试看看。我们即兴的由各位来丢出任何的议题，我们在检索过程当中反馈的操作的过程当中，怎么样去修正，以及达到我们要的这些资料。检索的目的，事实上呢，我们开宗明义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就要问自己。 什么叫做专利检索？顾名思义，专利检索事实上它可能就涵盖了一个更具体的一个定义，叫做检索专利以及专利检索。这个部分不是要交织的那其实代表的含义是不同的。我们从英文的界定上来讲的话，是 search patents。
就是主动的到一个 database， 就是到官方资料库里面去做检索，叫做检索专利。专利检索事实上，在整个议题当中，我们把它切入一个很主要的一个主题，叫做 do a patent search。也就是说，你已经知道一个专利了，乃至于就是说某某人的专利，甚至很明确的告诉说我是哪一个专利号码。在这个前提之下，你怎么样在做这个专利的其他间接、直接相关的检索？那你就会问的就是说，那我已经知道专利，那我为什么还要再检索专利？我们等一下会讲啊，其实专利检索的一个全貌，你必须要去了解到你的动机是什么，你要做什么事情，你在未知、模糊、不明确的情况之下，你做什么样的检索？另外一个是你已经很明确知道一个新增专利了，或者你关注的一个专利号的时候，你还有哪一些东西是值得再进一步检索的？我想说这两个议题我们不要把它搞混，因为使用的时机点，我们在检索的启动上来讲的话，代表不同的一种策略与它的意义，统称这些东西都叫做检索。所以有这样的议题之后，我们先搁置，等一下来分辨这两种差别。首先，我们来做一个叫做检索专利 （search patents）。一般来讲就是还没讲到这个部分之前，我先讲右边的图，因为就会涉及到我们开宗明义的新颖性检索这个东西的检索。大家都知道，专利的要件就是符合产业利用、新颖跟进步性。这就是我们在专利检索上的要件。那各位也很清楚，其实只要你提出一些具有产业贡献的一些想法、解决方案，都符合产业利用的价值。所以基本上专利法规范的专利要件的第一个要件，基本上都毋庸置疑，都毋庸置疑。所以你在检索上来讲的话，你可以直接很大胆的忽略说，除非有一种情况，在审查过程当中，审查委员认为你在说明书中没有明确教是怎么做到的，也就是说，从头到尾讲了一大遍之后，人家都不知道你怎么做的，也就是不符合产业利用。所以产业利用的另外一种层面的意义，就是说你要讲清楚、说明白，在这个产业的一个实际的应用当中，要告诉人家你怎么做到的。所以我不能天马行空，然后一两句话就代表你要 claim 的语言，然后到最后你的说明书也是讲这么的稀稀落落的时候，那当然审查委员就是说，我读完你的专利说明书，我根本不知道你要怎么做，所以他就可能他就会连新颖性、检索性的检索他都审了，他直接跟你讲说，我不知道你在讲什么，所以具有产业利用价值。在实务上来讲，我们遇到这样的一个情况，但是少之又少。除非你是不懂专利，或者是一般4个的代理都不会落入这样子的一个缺陷那所以说，这东西在目前现在来讲是少之又少。所以我们可以从实务上来讲，把这样子的一个要件把它跳跃过去的时候，就剩下2个专利审查当中必须要面临的要件。第一个叫做新颖性，第二个叫做进步性。那新颖性事实上，在过去我们常跟各位讲了好几次了，在新颖性的审查上来讲，审查委员基本上都是单一比对。单一比对的意思就是说，在你申请之前找到一个已经公开公告乃至于文献记录等等的这样子的一个对比，他就有办法拿这个东西来跟你说明书来做对比，然后就判定这比对的结果，告诉申请人就是说你这样子的申请不符合新颖性的要件。所以呢，简单讲，新颖性在审查过程当中就是单一比对的前提之下所下的抗议。好，这就是我们新颖性的第2个要件。第3个要件呢，就是审查委员他认为你是具有产业利用性的，你也具有新颖性的。但是我常常在讲一句话，就是说，很多方面人都犯了一个错误，我发明了一个新的东西，跟别人不一样，所以我要申请专利。这件事情其实是一种术民化的语言，不能摆在专利的一个领域里面来探讨。为什么？你的东西跟别人不一样，充其量只代表你是符合新颖性的。在专利审查要件上来讲的话，你的不一样的点能不能在产业的判断上来讲，能够具有进步性的要件，这是审查的重点。所以说，回归到第3个要件上来讲的话，就不是那么单纯的大家都知道，你的东西跟别人不一样，只是符合第2个要件新颖性而已。
你的差异性能不能跨越进步性的门槛？那这是在取得专利的一个最重要的判断。所以说呢，我们在整个实务上来讲的一个检索，乃至于审查的比对上来讲，审查委员可能会列举2篇或2篇以上的对比。因为如果他能够找到1篇的前案，就能够否决掉你新颖性的这样子的对比性上来讲，他就不用大费周章的再去找很多的前案。所以进步性的比对上来讲，通常都是2篇以及2篇以上的对比，来跟你的说明书里面做一个实质的比对。他会跟你讲，就是说有 A 跟 B 2篇，你的说明书的你的权利范围的某个部分 A 呢，就是涉及到 A 这个前案的里面的教室的作用。已经有被揭露的事实。B 这个部分呢，也可以再从另外1篇的前案 B 中去找到类似这样子的一个陈述。所以说呢，审查委员就常常就引用你的整体的一个权利范围的诉求，来自于前案 A 与 B 的组合的教室。所以教室的作用代表的就是你可以很容易的去借由这2个前案的组合，而达到这样子的发明实现的可能。所以他就会认定。你这样子的一个 A 跟 B 的组合上来讲，在前案已经配教室的作用，抵触跟 A 跟 B 的前案代表的不具有进步性。我就是一个用比较纪念式的语言来跟各位分享法律的进步性的一个要点的审查。好，我们了解了专利审查的3个要件的来龙去脉之后，我们必须要回归检索上来讲。那既然是这样子的前提之下，在发明之初，我揭露了一个完整的陈述，我要自我判断说这符不符合未来审查当中的3个要件的时候，你的检索上来讲就必须要不同的针对性。所谓不同的针对性，就是说我能不能找到1篇跟我这个案子事实上是某种程度实质相同的，那就是单一比对了。单一比对你就只能在1篇专利当中找到那种对比性。所以这样子的检索，我们统称叫做新颖性的检索。统称新颖性的检索，单一比对。所以进步性的检索，相对的从进步性的审查上来讲的话，它是2件以上的前案比对。所以这样子的前提之下，我们在检索的态样以及动机上来讲，我们就必须很清楚的告诉自己，它能不能符合新颖性，就可能必须只能找到单一比对。单一比对找不到的前提之下，我们再来进一步阶段。来检索它符不符合进步性，那可能你必须要去检索2篇以及2篇以上的比对，来整合我这个说明书当中的对比性。所以前提是你在检索这件事情，你必须要有一个层次。一刚开始的时候，就是除非你是一个某种程度就被assign工作特定的一些实务，比如说我直接就要做进步性的检索。或者是说我只要做新颖性的检索，进步性我都不用。但是不管怎么样的工作的一个 assign， 你必须要很清楚的知道说，在检索的一个次第上来讲的话，是一定是先新颖性满足之后，再来看进步性能不能克服。所以你的检索的一个来龙去脉，你已经涉猎了新颖性以及进步性都已经满足专利要件的时候，你大概就很清楚了解到未来的审查委员也是。这样子的一个检索过程当中，你就可以去衡量到底你这样子的揭露在对比的审查上来讲的话，能不能克服专利3个要件。这个就是新颖性跟进步性的一个检索差异。回过头来，我们怎么样做多个 patent search 或 search patents， 我们再做更广义的一个需求的一个时机点来跟各位做一个说明。检索专利呢，它一般来讲是透过一般的网络或资料库检索相关的一个技术的专利。当然，这边其实实际的态样就是可能就直接到 PTO 里面去找，然后中国、到欧盟、法国各个国家、台湾、大陆、美国，他们都有自己官方的免费的专利资料库。另外一种，百度、Google， 它就直接跟官方买资料库过来，所以他们自己是一个封闭的 database。包括我们像很多世界各国都会卖专利给欧盟。所以你会在欧盟也找到全世界的专利，你找到日本的专利、以色列的专利、韩国的专利，乃至于台湾的专利都有。所以为什么我们在查找欧盟专利会找到台湾的专利资料库？是因为欧盟去跟各国的专利资料库去卖这样子的 database。所以这个时间点上来讲，至少有半年的落差。
也就是因为这样子，我们在台湾申请发明专利，如果申请人自己在写英文摘要的话，他就给你一个官费的 discount。你申请人不写，到时候台湾跟欧盟之间的这样子的一个合作关系，因为欧盟要跟台湾买资料，台湾的智慧财产局还是得要针对没有写中文的这些中文说明书去提取一些所谓的英文摘要卖给欧盟。所以这样子的一个机制在台湾申请的一个费用上来讲，它就会降低。你在申请的同时，如果有写一个英文摘要的话，我就给你800块的 discount 啊，类似这样子的一个，因为它未来是要跟全世界的资料库做结合。当然这是题外话。所以我们在查找的时候，你就必须要清楚到，就是说即时性的，你就必须要到那个国家的专利的官方资料库里去找。如果你是用百度的，因为百度是跟中国知识产权去买的资料库。如果你是到 Google 是跟美国 USPTO 买的专利资料库，它会有大概的时间点的落差。但是前提是什么？你在检索的渠道上是不一样的。你到百度检索是到百度的资料库去做检索，你到 Google 检索是到 Google 的资料库去做检索。但是相对的，你直接到大陆的官网的资料库，它直接跟大陆官网资料库做检索。所以差别在哪里？第一个时效的同步性，第二个频宽不一样。你在官网的频宽当然会受阻。所以那一种比较大的资料库，比如说 Google、百度，它宁可自己花钱去跟官方去买那种非即时性的资料。当然这之间的落差其实都不会太久，因为它的更新都有它的协议非常快。以 Google 来讲，我觉得差不多不到半个月了。那这之间的查找有一个很重要的意义是，官方就限制官方的检索的条件跟频宽。Google 上来讲呢，你就会发觉 Google 的检索上来，虽然它的公告的即时性没有跟 USPTO 一样，但是它检索的这样子的一个可读性跟它间接的一个解析以及可下载的这些所谓的手段上，都会比较 friendly， 比较友善。你在操作的过程当中，你就比较能够在这之间能够得到你想要的，因为它已经做第二次价值了。所以这个部分是大概先请各位讲，因为我们待会儿会提到我们很多的工具网络这些所谓的检索的条件，它的一个优劣势的比较。事实上呢，在这样子的前提之下，因为你是以一个议题，你去做茫茫大海当中的检索，因为你不知道你会检索捞到什么资料，所以你是会很多的专利资料当中去 hit 到你所下的检索的依据。所以呢，我们并没有针对前端技术或审查过程的意思再进一步的查找，因为这个东西就会涉及到待会就dual patent社群的议题。所以这样子的一个查找，我们统称为是一种定量的检索分析。你出来几率就几率，顶多就是说，有些人在专利地图上来讲有不同解释的什么叫定量跟定性，那个是针对专利地图的议题所延伸的依据，不在谈那边。我觉得从真的这个议题当中 ，search patterns to a pattern 这两件事情，我们把它定掉，就是说，你需要第一个广义的检索的资料库过程当中，你下不同的关键的字词分类，你就会 hit 到资料库里面跟你对等捞取的这些资料。那这些东西都是定量的。比如说你下一个检索的语句 hit 到1500语，那1500语就是1500语的资料下载下来，类似这样子的一个定量的检索。你改天修正的一个栏位或修正的改变了另外一种检索的依据，它可能又多了500笔变成2000笔，那也是定量，就把它捞下来。但是唯一会变的是什么？资料库的更新。每个国家对资料库的更新的 timing 不一样。美国就是每个礼拜3，台湾就是所谓的就是1号、11号、31号。所以台湾在更新这种所谓的资料库上来讲的话，都有它的定期的周期性。那你检索语句，如果去年同样检索语句跟今年检索语句，那当然笔数会不一样因为每个周期一直在更新，所以就会有这样的情况。我们再来谈一下什么叫做 dual patent search。专利检索呢，事实上我们事务所常常在做无效，我们在做术前准备的情况下，都是在做这件事情。
都是在做这件事。因为什么？因为很清楚的细分专利都很明确，你已经知道客户比较 care 的是哪一个细分专利，甚至很明确的一个专利资料库里面，甚至 patent family 的所有 list 的一个 patent number 都给你，所以那是很明确的东西。我给一个中国的专利号、台湾的专利号、美国的专利号，或者是韩国的专利号，那这些东西都是很具体的。那延伸我刚刚讲，就是说，那已经都知道专利号的，那我还要做什么检索？当然很重要。这样子的检索比上面这个检索更有意思。为什么？针对所给定的这样子的一个专利或技术进行相关专利的审查过程，专利家属分析他一个案子同时间有没有在不同国家、不同地区做专利的申请进报，还有权利范围。你要知道一个国家审定一个案子，不见得在另外一个国家取得授权。同样一个案子在台湾跟大陆同时取得这样子的权利范围，不见得它的权利范围表现的宽窄不一样。这个就是各国在独立审查上所引证的资料给定的权利范围当中的一种差异。所以这些东西都足以来针对那个专利来做什么？做更进一步深层的分析，这个叫做定性专利线索。这些东西会涉及到什么东西呢？第一个，假设你的侵权属地是在美国，好，那你就会有你实际的产品，你的代检定物跟你牺牲专利要来做比较。好，那你拿你的专利跟代检定物来做比较的同时，你已经清楚了产品的功能。但是另外一个，你可能就是说，这个专利是在美国公告取得，那相对它的公告号码也有，它的权利范围也有嘛，对不对？所以你一定是拿美国的专利范围来去跟美国这个产品来做比对嘛，来判断是否侵权。逻辑上是这样没有错，但是专利的审查，我一直在讲了，它是处在一个不恒定的状态，就是说，它纵使已经公告取得的，它还是得面临到一个所谓的公众审查的阶段。大家放大检视，在这个审查过程当中有没有任何的瑕疵以及误判，所以我们就必须要做两件事情。第一个，把在美国的这个申请的过程当中的资料都把它捞出来。我们在上次课程上讲说，有一种叫做尽职反言，在专利里面的尽职反言里面是一个很重要的、充分的证据，就是说。你在审查过程当中的任何的修改、放弃的权利，当你取得授权之后，你当初所审查过程放弃修改的权利，你不能retention，你不能再重新拿回来主张。这样子的一个分析上，我们在侵权鉴定分析上有遇到一个叫做均等论。均等论的分析上就会去判断均不均等，能不能扩张或者是限制解释。在均等的判断上来讲，如果你又能够去考虑到一个所谓的什么国际的审查过程当中的一种放弃的部分，我们就能够针对均等的判断上某种程度的去排除它是否均等。因为我们没有谈到专利侵害鉴定这个部分，所以我大概用广义的方式可以跟各位介绍一下，让各位有这个框架，就是说，如果他过去有放弃了，就不能再拿回来。好，各位只要知道这样概念就好。所以这个审查过程当中，只是针对我刚讲的一部分哦，哪一个部分是在美国专利的申请过程当中的审查全貌？好，问题来了，当初这些东西都是那个美国审查委员的主观偏见嘛，对不对？那我们常常在整个专利模拟的精神，我们未来如果有跟各位传达一个专利模拟，我们是要接种专家的专业。那专家就很多种，什么叫做专家？其实我们比较没有争议性的，我们会把各国的审查委员当作专家，因为专利是他们审定下来的，理所当然，他专家作为专家也不为过了。好，那现在一个问题来了，就是说，我们的侵权定是在美国，我们的判定的细分专利、代鉴定都是在美国的产品跟专利在做比对。那美国专利的获准与否，都是那个审查委员的偏见。我们刚才讲过了，把这个审查过程的资料把它拿出来，都是他个人审查偏见。但是这不打紧，因为为什么？我们要借重广度的专家。什么叫广度的专家？
万一这个专利它有申请其他国家地区的时候，它是不是也会面临到这种审查专业的这样子的一个 review？ 也就是说，你第二个检索的策略上，你就必须要很精准的去了解到，我能不能把这个专利同时性的也去做一个 patent family 的检索。我们进一步的去了解到，这个专利是不是还有涉及其他国家的专利布局？如果假设我们检索到，它也在日本也有检索，日本也有申请，大陆也有申请，欧盟也有申请，那台湾也有申请，那好了，那我们都要逐一的把它对应的 patent family 在所属国家的专利的所有的历史申请过程，乃至于到最后是不是获准或者没获准，所有的资料我都把它调出来。做这件事情，我们要做什么事呢？我们第一个要确定，借重他国的专利的审查专家来同样看这个实质的案子的不同见解，这个很重要，因为我常常讲，专利就是那个国家的审查委员的主要意见。你不能说你美国的审查委员，那好像他们格调比较高，比较专业，台湾的专利的审查委员就比较 low，大陆的感觉上，好像也差不多，你不能这样子啊。所以我们在整个 patent family research 上来讲，最主要的就是用借重于不同国家的专家来去审阅同样一个实质的案子当中，在每一个国家审查过程当中，他所接触到的前案的差异性，他所针对他那个诉求权利范围不同的一些见解，那这些东西就能够用什么？我常常讲就是以子之矛攻己之盾。同样，他们都是扮演专利审查的审查官，但是他们可能会以证不同的资料，那当然证据不同，那见解就不一样。这时间你可能会判断就是原来美国在审理过程当中，它缺少了找到了一点很主要的、重要的前提对。那你可能会找到，同样的观点，不同的国家的审查委员。在审理某种技术上，它采取的一种更专业、符合公平性的审查上来讲的话，你可以对比审查在美国专利的过程当中是否有一些主观偏见。其实这些东西都是在术前准备很重要的证据查找。一旦在见到所谓的专利的诉讼过程当中，这些证据是非常重要的。我们在看过很多的专利的诉讼，再来讲的话，其实很少是落在于一个专利行政瑕疵上面的这种所谓的错误。当然了，你可以针对一些行政诉讼去举出你应该有的一种权利维护啦。但是真正如果审定下来一个细针专利是否侵权上来讲的话，回归到专利的一个诉讼上来讲，绝大部分都是在作为一个证据的查找比对，它是否能够取得专利的有效性。这是第一个部分。第一个部分才是说，如果真的还没有办法作为撤销的一些依据的话，那可能就是在专利侵权判定上来讲的话，大家彼此的拉锯。所以专利诉讼不再谈这两件事情，但是在还没有启动专利诉讼之前，这件事情事实上是非常重要。我虽然这个 slide 是那么精简，但是我觉得所有的精神都在这一篇当中。我希望在各位接下来当中都在支持这样子的一个论述当中，心里有个底。为什么要做专利检索？刚刚讲专利检索是什么嘛？为什么要进第二部分？为什么要做专利检索？其实，专利资料库现在已经好几年前，不是现在，好几年前就已经成为全世界最大的技术资料库。美国还有一个叫做什么，你知道吗？各位可能不太清楚。美国的专利有分很多种，不见得是要有权利的，他可能要做注册型。我不申请，我不浪费申请，但是我要告诉世界大众，就是知道我在某年某月某日已经发表什么样的技术，我也不想取得这样的技术，但是我要公开，我要注册公开，所以他不用审批，但是要注册公开，你也不用写 claim， 但是最主要是什么？要告诉人家就是说，你也不能取得专利，没有把它公开出来。美国有一个 SI 注册的专利，我是跟各位讲，就是说这些东西不管你有权利的公开或公告，甚至乃至于有那一种企业在长期的在针对某个技术领域发表的，他不想去取得专利，但也不想其他人去抢注，
类似这些东西都可以被公开出来的技术资料库，事实上，这个在整个科技的发展上来讲的话，更胜于所谓的论文资料。第二个部分，新的技术公开前通常会做专利的申请，这是毋庸置疑的。也就是说，大家如果入土的现阶段，国际各国学术等等的企业，如果入土的一起做专利的布局跟申请，都是在于说他们还没有公开之前就要赶紧去做专利的申请。如果要了解一项技术的发展状态和趋势，必须要针对专利资料库进行检索，因为专利一旦申请之后，它会逐步的依照它的时间性被公开出来，而且这些东西是可以延续的，乃至于300年前你都可以找到300年前已经公告或公开的一些专利。所以某种程度在不公开的前提之下，往前公开的，其实只要你有系统化的查找，它都会有一系列的所谓的技术发展的严格的趋势，来作为我们在研发分布上面的一个佐证以及参考。这个部分事实上是很重要的。再来，这个我常常讲在18年前我入行的时候就在讲这句话，到现在还是在讲这句话。我要讲的就是说，到底有多少的企业能够真正的体现这句话的真正意涵？根据世界智慧财产权组织，也就是 WIPO， 全世界每年的发明成果95%在专利文件当中可以找得到，不见得在期刊有但是90%都是在专利文件可以找得到，而其他的技术是反映5%到10%。所以这些东西你会发觉说，在这样子的一个那么丰富的一个 database 上来讲的话，你能不去重视它？除了你在专利申请这件事情的查找比对过程当中之外，你不能去利用这些所谓的可参考的资源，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遗憾的一件事情，特别是对具有规模的一些所谓研发能力的公司，乃至于说你个人或企业你要投入某个产品的研发，如果你忽略这一块，你形同你的开发过程当中会有很多的重叠，甚至你可能花了很多的人力物力都浪费在人家已经取得专利的事情上。这是一个非常严谨、很严肃，但是你又不得不重视的议题。最后，在研究的过程中，如果你能针对专利文件来去做进行查阅的话，在实务上来讲，你可以缩短你的研究期程，达到60%，可以节省4%的研究经费。这些东西都是我们在整个专利检索过程当中，我们为什么要做专利检索？我们提出的一个宣示。我们希望说，在你知道什么叫做专利检索之后，在为什么要知道检索的前提之下，你要知道这些资料库可以带给你什么多大的一个利益。接下来跟各位介绍一下，当然这些东西都是陆陆续续我从以前玩到现在的一些专利的一些工具不见得好用，但是至少你要知道，就是说现在辅助的工具去做到什么地步，它的功能性怎么样。那这样子的一个软件，事实上对一个使用者上来讲的话，需求和不一。